王爷，相国府送来的信。相国府。相国此举，到底意欲何为？义父在上，请受双儿一拜。双儿，起来吧。诸位，这位就是我新收的义女双儿。双儿见过各位大人。原来此人就是谢元齐，长得倒是不错。哼，管你是谁，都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今日承蒙各位大人光临，小女不胜感激，唯有以义舞聊表谢意。好。快！妹子，王爷不让你来，自有他的道理。你为何如此固执，来凑这个热闹？哼，他不让我来，我偏来。哎，不是我说，我让你来是让你跟你们家嫣然相聚的。不用管我，该干什么干什么去吧。我走了，你们能行吗？放心吧，没有问题。记住啊，千万不要闹出动静，我一会儿回来接你们。哦嘞。男人果真都一样。可别把我算在内啊！切，闭嘴！你们都是外貌协会的，他谢元齐竟然给丢下，自己却跑来看姑娘，我到底要瞧这是何方神圣？哎，你是不是吃醋了？啊呸！本小姐逆反心理重，你不知道？哎，你看得清到底什么人吗？那么远，谁看得清啊？谁？阿果，你快掐我一下！哦，这真的是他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你没有看错，除了他孔双双，还能有谁啊？我去，真是冤家路窄啊！没想到这个女魔头也穿越过来了。看来这周大同啊，说的是真的。怎么办啊？什么怎么办啊？我们还是走吧。你给我振作点儿，今时不同往日了。你可是准王妃了，不用怕啊！哎，她怎么就变成相国的义女了？这里面一定有阴谋。谁？啊！快跑！站住！快点！
双儿，你没事吧？义父，双儿没事。多亏三王爷仗义相救。哦，区区小事，何足挂齿。没事就好。诸位，来喝酒，喝酒。双儿谢三王爷救命之恩。姑娘言重了。双儿虽不胜酒力，这一杯还是要敬王爷的。好。王爷，舅父，我那义女，你觉得如何？双儿姑娘花容月貌，舅父得此一女，真是好福气啊！王爷既然满意，老夫就将这义女赠与王爷做个妾，如何？啊，舅父说笑了，此事万万不可。哦，你这是嫌弃我那义女不够姿色，还是嫌弃老夫我高攀不上啊？当然不是，舅父，您喝多了。我清醒得很。小女嫣然自幼跟你青梅竹马，老夫早就把你当成半个儿子，可没想到啊，哎，也罢，嫣然她没有这个福气呀。舅父，嫣然与尹浩乃是天生一对，舅父您就不要再介怀了。你已经有了王妃人选，老夫不勉强你，可老天可怜老夫，又给了老夫一女。老夫这一女出尘脱俗，虽说是个义女，送给你王爷做个妾，也不会辱没了你吧？老夫就把她托付给你了，也算了了老夫的一个心愿。舅父，您真的喝醉了？我没醉，没醉。双儿，义父，王爷。双儿，我把你托付给王爷，你可有异议？双儿并无异议。双儿既无异议，那老夫就做回主，这事儿就这么定了。舅父，这盛情，言其实在不能接受。你，王爷可是嫌弃双儿？义父既然已经开口，王爷如果不要我的话，双儿还有何颜面活在这世上？双儿不如死了算了。不，双儿姑娘，你误会了。三弟，这就是你的不是了。你怎么能如此不解风月呢？双儿姑娘花容月貌，又对你有意，你如此拒绝她，岂不是太无情了？那若是这样，就先让双儿姑娘暂居舍下，日后再议吧。王爷，这三弟啊，你真是太有艳福了，羡煞哥哥我了啊！王爷，双儿姑娘到了。请进来吧。是。双儿见过王爷。双儿姑娘，就让李章送你去房间吧。我现在还有事，就不送你了。
姑娘，这边请。双儿姑娘，这位是王爷未过门的王妃尹姑娘。双儿见过尹姑娘。咱们这边走吧。厉大哥，双儿第一次见尹姑娘，觉得甚是亲切，不如就由尹姑娘带双儿去吧。这该来的总是会来的。李大哥，没关系的，我来吧。那有劳尹姑娘了。李大哥慢走。不错嘛，尹清柔，这都混成王妃了。你说古代人的眼睛是不是都长背上了？就你这种货色，也能混上王妃？难不成是因为这古代没有美女吗？不对呀，我不就在这儿吗？尹清柔，我这都过来了，识相的，你就给我马上消失！孔双双，我告诉你，这可是古代，我不怕你。这儿没有什么剧组，也没有什么大明星，更没有什么小助理。哼，跟我来。哼，进来吧。脾气见长了，尹清柔，翅膀硬了。去，给我倒杯水去。切，又不怕烫死。哎，不对啊，我为什么听他的话？孔双双，我可告诉你，现在可没有什么大明星，这儿是古代，大家都一样，还轮不到你使唤我呢。看来你是不打算穿越回去了。回去以后，我还是我的大明星，你还是你的小助理，这一点是改变不了的。你最好给我小心点儿，识相的就好好伺候我，别惹怒了姑奶奶。你谢延启，这事我跟你没完！哼！谢延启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怎么？你把那个双儿姑娘接回家，你什么意思啊你？双儿姑娘是暂时住在这里，过些时日，她自觉无聊，